之前就比较多问题啦，marketing 和 collection department 都遇到很多员工的问题，淘汰率也很高，每一天都是要解决问题，cash flow budget 的问题，so 整天晚上都很难睡得着。然后来了老师的课，这个星期就看到有突破性了，收钱的 department 会自动走咯，平时是5、6点就放工了的，现在他们也是10点多还没有放工。 有2间分行是刚刚今天call来是不够货了，就是说他们会自动自发去做了，每一个department都是。